Hello，大家好啊，我是大坑。今天给大家介绍电影是改编自日本推理小说女王宫部美雪的代表作《火车》。故事发生在上世纪90年代，泡沫经济崩溃下的日本，因伤停职的刑警本间俊介受到了远亲鹤叶的委托，帮忙寻找他失踪的未婚妻关根章子。据鹤叶的描述，章子曾让在银行工作的鹤叶帮忙申请信用卡，但银行却告知鹤叶，章子5年前曾负债1000万，并申请过个人破产，因此已被银行列入了黑名单。对此，鹤叶质问了章子，章子脸色苍白地表示他会把事情解释清楚，但需要给他一些时间。可自那之后，章子便音讯全无。本间巡警询问5年前为章子申请个人破产的律师，律师表示章子是因为信用卡借贷加上滚雪球般的利息，使他陷入了巨额的负债之中。为了偿还这笔债务，他不得已还要去风月场所工作。律师认为发生在章子身上的悲剧并不能完全怪罪章子。当今物欲横流的社会充斥着金钱至上、笑贫不笑娼的拜金主义，一些品行恶劣的银行和信贷公司利用年轻人还未树立正确的消费观念以及人生观的时候，刻意的诱导他们消费，把他们的未来剥削得干干净净。这就像是还未考驾照就让他们开车上路一样，引发交通事故就在所难免了。可当本间巡警拿出章子的照片让律师确认的时候，律师却惊讶地表示，照片中的人他并不认识。多年的刑警办案经验让本间意识到，他要寻找的这位章子小姐实际上是在冒名顶替真正的章子，所以这位假章子的真实身份还不得而知。不过摆在本间面前的当务之急显然已不再是寻找假章子，而确认真正的章子小姐的下落，确切地说是要确认章子小姐是否还存活于世。律师告诉本间，他最后一次见到真章子是在2年前。真章子来律师事务所咨询，像他这样一位申请过个人破产的人，是否有资格领取他母亲去世后留下的200万的保证金。而之后本间调取了真章子过去租赁房屋的记录，并从房东处了解到，2年前1990年3月17日，真章子在未付房租的情况下突然的消失了，不仅工作的酒吧的薪水没有领取，甚至连房间中的行李都没有带走。本间在真章子留下的行李中发现了一张墓地的广告宣传单，以及一张记录着一组电话号码的纸条。房东告诉本间，那电话他曾拨打过，是一家名叫玫瑰雨的内衣邮购公司的号码。毕竟真章子在风月场所工作，这类衣服的需求量比一般人要大。之后本间调查到了真章子失踪之后没多久，假章子便冒用了身份，在一家办公用品销售公司就职。本间有一种不祥的预感，他担心真章子恐怕已凶多吉少了。接着本间与河野来到了假章子之前居住的公寓，在假章子遗留了一本相册中，本间发现了一张居民楼建在棒球场内的奇怪的照片。然而此时被假章子抛弃的河野已心灰意冷，他不想再寻找假章子的踪迹。虽然委托人终止了委托，但出于刑警的职责，本间依然决定要将这个案子查个水落石出。本间认为，姑且先不考虑假章子冒用真章子身份的动机，单纯从假章子冒用真章子的身份的角度来看，假章子就必然要对真章子的家庭状况有一定的了解，但他却绝不可能是真章子过去朋友圈中的一员，因为那样就太容易让他冒用的身份暴露。因此本间决定着重的调查真章子失踪前那段时间他是否结交了新的朋友。于是本间走访了真章子失踪前工作的酒吧，从酒吧的妈妈桑口中得知，真章子是个独来独往的人，生活中并没有什么朋友，而他居住在宇都宫的母亲也在他失踪前不久从楼梯摔倒意外的身亡了。接着本间前去真章子的老家宇都宫，通过询问真章子的发小阿宝得知，在真章子母亲葬礼那天，确实有一个戴着墨镜的陌生女子出没在灵堂周边，而真章子也曾提过希望用母亲的保险金为王母购置墓地。结合之前真章子遗留在行李中找到了一张墓地的广告宣传单，本间决定去那家墓地公司询问一些线索。通过调查，本间得知墓地公司都会有为顾客拍照留念的服务。本间在拍照留念的相册中赫然地发现了真章子与假章子的身影，而这张合影的时间则发生在2年前1990年2月18日。然而直到3月17日真章子失踪，中间只相隔了几周的时间。对于一个打算冒名顶替他人生活的人来说，用短短几周的时间去了解被顶替者的社会关系、生活状态是远远不够的。因此本间推断，假章子应该是用某种方式很早就盯上了真章子，等到对真章子调查结束之后，为了接近真章子才会与真章子一同去参观墓地。而假章子则必然是位既有胆量又冷静细致的女人，同时她却又处在不顶替别人就无法生存的艰难处境。而假章子究竟是通过什么样的途径才锁定真章子作为目标的呢？本间想起了之前在假章子公寓中找到的那张奇怪的照片，通过咨询一位棒球迷得知，照片中的场景是坐落在大阪的南波棒球场。由于棒球队被收购，球场被地产商改建成了样板房的展览区，所以才会出现居民楼盖在了棒球场内的状况。本间来到棒球场，发现了那间照片中的样板房，而照片中2个穿着制服的路人也正是这家房地产公司的员工。
不过，本间通过对于公司职员的询问得知，房产公司上下并不认识贾章子。就在本间以为线索再次中断的时候，一个熟悉的名字映入了本间的眼帘。玫瑰雨是这家房地产公司旗下从事内衣邮购产业的子公司。之前这张子遗留的行李中就有一张记录着玫瑰雨公司联系电话的纸条。于是本间来到了玫瑰雨公司，并了解到公司在邮购内衣的时候会对顾客的个人情况以及家庭状况等方方面面做详细的问卷调查。本间猜测贾章子很有可能过去就是这家公司的职员，通过问卷调查所展现出来的顾客信息，锁定了真章子作为其顶替的目标。事实也证明了本间的设想。玫瑰雨公司的资料管理科的助理偏爱告诉本间，贾章子名叫新城乔子，曾是他的女朋友。3年前乔子突然从公司辞职，便音讯全无。不过乔子的工作并非是负责统计顾客的问卷调查表，而且顾客的个资属于战略情报，归营业部使用的电脑统一进行管理。乔子并没有机会接触这些信息。之后本间调取了新城乔子的档案，发现他曾在5年前有过一段婚事，不过这段婚姻也仅仅维持了3个月。于是本间找到了乔子的前夫仓田，从仓田的口中得知，乔子本来过着普通而幸福的生活，可之后却赶上了日本全民炒房买地的风潮，媒体也狂热地吹嘘这种虚假的经济繁荣。可随着城市化红利的消失，人口红利的衰退，资本过度的炒作，以及国家经济对于楼市股市过度的依赖，加之之后调控政策的过于刚猛，日本楼市决堤，很多银行也因为不良贷款率的暴增而倒闭，房价一泻千里，普通国民的住宅转眼成了负资产。而乔子的父亲则不幸成了最后接盘侠。由于还不清房贷，又欠缺金融知识，本可以申请个人破产的乔子的父亲也被讨债公司抓去做了苦力，母亲则被抓去卖春，只有乔子逃了出来。仓田遇到了乔子的时候，乔子正在一家旅馆做招待，之后在仓田的追求下，二人结为夫妇。但结婚之后需要迁户，所以必然会在公务所的户籍册中留下迁入的信息，这也让讨债公司再次找到了乔子。不堪其扰的乔子每天都盼望着可以在报纸刊登的鹿死街头人的讯息中找到父亲的名字，这样他就不用再背负父亲的债务。可那时的乔子在仓田的眼中已变得狰狞如恶魔，不再像从前的般美好，所以婚姻也仅仅维持了3个月。仓田猜测离婚后的乔子很有可能去投靠了之前击救过他的居住在名古屋的陪酒女小薰。本间从小薰处得知，乔子离婚后曾一度被讨债公司抓去卖春还债，之后侥幸逃了出来。在他生日那天，乔子来到他家中，但那时乔子发着高烧，右手还有烧伤的痕迹，于是他便把乔子送去了医院。之后乔子与他道别，那也是他最后一次见到乔子。对于本间来说，目前有2个疑惑尚未解开：第一，乔子是如何获得章子的个人资料；第二，乔子曾被烧伤又是怎么一回事呢？而与此同时，章子的发小阿宝找到了本间。阿宝表示，自从上次本间找到他了解章子的情况后，他又和很多过去的同学取得了联系，并询问他们关于章子的事情。其中一位同学表示，曾在2年前收到了章子寄来的毕业相册，并附有一张机器打印的信。信中章子表达了由于自己的生活并不幸福，当看到幸福的照片时，内心很是痛苦，所以委托这位同学代为保管这些毕业相册。但阿宝却认为这些信并不可能是章子写的，因为章子最害怕孤独，这种可以让他产生感情寄托的物品，他是不会轻易交给别人的。小时候，章子与阿宝一同埋葬一只名叫皮皮的小鸟的时候，章子就曾说过，他死后希望可以与皮皮合葬，如此一来，他便不再形单影只了。同样的话，在2年前章子母亲葬礼的时候，又再一次被章子提及。阿宝不解，凶手如果要杀了章子，大可以把毕业相册烧毁，何必大费周章的把相册寄给章子同学保管？对此，本间猜测，应该是凶手出于自我救赎，保留了章子最珍视的物品，甚至不排除凶手也帮章子达成了与皮皮合葬的愿望。由于皮皮当年被埋在了学校的操场，于是阿宝决心要把操场挖个遍。若真能找到章子的尸体，警方就能正式的立案搜查，还章子一个公道了。同时，本间也继续追踪乔子的线索。一次偶然的机会，本间看到了一位公司职员正在烧毁一堆会计账目。员工告诉本间，如今这个时代已经开始用电脑记录数据，这些账目已经没有存在的价值了。员工的一席话提醒了本间。本间认为乔子的前男友玫瑰雨公司资料管理科的偏爱并没有完全向他说实话。虽然顾客个资归营业部保管，但将个资录入电脑后，问卷单的销毁工作还是需要资料管理科来安排，因此不排除是偏爱将这些顾客的资料交给了乔子。在本间一再的逼问下，偏爱坦诚，当年乔子依考电脑资格证需要练习盲打为由，向他索要了一些公司废弃的资料作为练习素材，其中就包括顾客的资料。本间认为，乔子在获取顾客资料后，在选择那些无亲无故的目标下手的时候，势必会筛选出多个候补人选，
3年前乔子手臂烧伤，很有可能就是为了让他的目标人选完全被孤立，而对目标的家属下手时出现了意外。不得已之后将目标换成了张子，而如今乔子冒用张子的身份败露，他急需要一个新的身份，很有可能又盯上了之前的目标。之后本间在顾客的名单中找到了一位3年前家中曾遭遇过火灾的木村小姐。木村告诉本间，最近他确实结交了一位新朋友，而这个人就是乔子。与此同时，阿宝在学校也挖到了张子的尸体，于是本间要求木村小姐将乔子约出来，并对乔子实施抓捕。故事到这里就结束了。作者试图通过刑警本间的视角来揭示案件的真相，但那也仅仅是本间主观的推断而已，真相究竟为何依然不得而知。宫部美雪在火车中运用了极多的笔墨，抨击了日本泡沫经济下社会中借贷制度所存在的种种弊端。固然人们为了利益的存在是社会发展不变的动力，但当精神文明建设赶不上物质文明建设的时候，人们对于美好生活的向往便会更趋向于唯利是图的拜金主义。最后向大家预告，下一期将会推出侦探小说女王阿加莎·克里斯蒂大侦探波罗系列中的一宗密室谋杀案，敬请大家的期待。